他是幕府出身最低的御台所，却迎来了家格最高的媳妇。他身处家门末世，时代覆灭，却用自己的执着为夫家的儿孙撑起一片天地，以自身的情怀与智慧守住了最后的尊严。大家好，欢迎观看本期的风流志浮生思，乱哄哄你方唱罢我登场的赌记。为了叙事清晰，接下来本片所使用的人物年龄皆以实际年龄计算，名字则采用后世最常见的称呼。19世纪的日本，德川幕府已经延续了200多年，仅靠农民缴纳的年贡已然无法支撑起挥霍无度的上流阶层。武士、寺庙以及全国各藩的行政，庞大的支出像是被常年堆积的沉重石头，压得整个底层社会难以喘息。就在此时，西方世界的蒸汽铁船穿过海雾，抵达江户湾，以震耳欲聋的炮声宣告另一种文明的到来。这一刻，日本所有阶层同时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压力，既是恐惧，也是不得不面对的现实。幕府与驻藩很快分裂成了2种方向，一方是左幕派，主张开国应对，维持幕府正统秩序；另一方则是尊王攘夷派，以天皇为中心，排除外国势力为旗帜。之后则发展成为倒幕主力，萨摩、长州、土佐的激进力量，以及西乡隆盛、坂本龙马等，正是推动日本转向明治维新一派的核心力量。这一场景何其严肃，同一时期的另一个国家，同样遭遇，历史走向却截然不同，实在是一言难尽啊！就在这样风雨飘摇的时代背景下，29岁的德川家定成为第13代将军。家定身高约150公分，自少年时代便出现明显的身体与神经性不稳，情绪容易波动，面部与颈部常伴有不自主的抽动，脸上还留有天花造成的痘痕。他甚至连坐姿都难以保持端正，谈话时语音含混，偶尔出现结巴。后世学者依据症状推测，他可能患有某种类型的脑瘫。常年生活在大奥封闭环境里，这些症状使得他的自卑愈发强烈，也逐渐呈现出抑郁倾向。然而，尽管家定名义上拥有13位兄弟与13位姊妹，真正能活到成年并具有合法继承资格的只有他一人。因此，即使家定体弱又疾病缠身，也仍是幕府将军的唯一合法继承人。在他继任将军之前，曾先后与2位关白家的女儿结婚，但2人都因健康问题病逝。第2任夫人身高甚至仅约1米左右，婚后仅半年便去世。外界根据家定前2段婚姻皆无子嗣的情况，普遍认为家定体弱多病，不能顺利生育后死。家定却对此极为反感，他认为自己仍年轻，完全有能力诞下自己的子嗣，因此对第3任妻子提出了2项要求：一是不得出身公家，2是必须身体健康，借此向外界宣告没有子嗣并非是他本人的问题。萨摩藩位于今日的鹿儿岛与都城一带，藩主为岛津氏，自镰仓时代起便长期统治这片南方领域。德川幕府时代，萨摩藩的石膏为77万石，是仅次于加贺前田藩的第2大藩。此外，岛津家同时在暗中接受琉球，也就是今日冲绳地区的朝贡，使萨摩成为实力强大、对外贸易活跃的外藩。然而，与当时多数大民相同，200余年的安逸生活也使其上下挥霍无度。即便岛津家财力雄厚，仍难逃财政困境。赌基所处年代的萨摩藩主，正是以积极推动西洋技术与主张全面开藩，被后世尊为幕府4贤侯之一的岛津骑兵。赌基出生于公元1936年，比慈禧晚出生2个月，与丁汝仓荣禄同年。
她是金河泉岛津家家督岛津忠纲的长女。金河泉岛津家俸禄15000石，在萨摩藩内属地位最高的重臣之一。笃基自小性格刚烈，爱憎分明，极有主见。认识他的人后来对他的评价是，他一生都洋溢着不服输的精神。他在17岁时被岛津骑兵以入于将军府为目的收为养女。笃基的母亲阿信是萨摩藩第9代藩主的孙女，因此笃基与藩主家本就有着直接的血缘。骑兵对他的评价也极高，认为他有耐心，心胸宽广，从未被人看见发怒，待人温和，能与任何人和睦相处，被视为极适合作为将军正室的人选。岛津骑兵收笃基为养女后，随即推动他与将军家的婚事。笃基在接受各种大奥所需的礼仪教养后，又被形式上收为京都五社家之一的藤原家的养女。藤原家是公家体系的最高门阀，借此他才能正式具备入家将军家所需的家格。1856年，距离他成为骑兵养女已过3年。笃基在跨越多重阻力并完成充分准备后，在20岁的时候正式入于江户城，成为第13代将军德川家定的御台所。笃基之所以能以相对低格的家世成功入狱，主要基于2个因素。其一，岛津骑兵与幕政重臣阿部正弘交情深厚，德川家定提出需要一位出身武家、体格健康的正室后，阿部就主动向骑兵咨询是否有合适的人选。其二，幕府之所以能在众多候选人中选出来自萨摩的笃基，是想效法家定的祖父德川家吉的成功先例。家吉长寿，且育有53名子女，而他的御台所茂姬正是岛津家的女儿，因此幕府也期望再次引入萨摩女子，能为未来的将军带来子嗣繁盛的效果。不过幕府的财政赤字也与家齐子嗣过多有关，而这位祖父更是难逃其咎的元凶之一。这桩婚事曾被解读为骑兵以笃基为桥梁，意在推动德川庆喜成为下一任将军的政治布局。但后来有研究指出，岛津家提出推荐御台所的时间其实早在家定继位之前，因此现在也有另一种观点，即笃基的入狱与将军继承问题并无直接关联，仅供参考。婚后虽然史料未留下2人情感的明确记录，但家定每月仍会有1到2次前往笃基处。以他的身体状况而言，这也算是极力希望留下子嗣的表现。而从笃基后来的主张和行为可见，他从一开始便将自己视为生是德川人，死是德川鬼。1858年8月，就任仅5年的第13代将军德川家定病逝于脚气，年仅35岁。他在生前始终拒绝考虑让评价极高的德川庆喜成为继承人，因此临终前将另一位热门候选人年仅12岁的德川家茂收养后立为世子。仅仅10天后，笃基的养父岛津骑兵也突然去世。短短数日间，笃基同时失去了丈夫、养父以及御台所的身份，打击之深不难想象。家定之所以厌恶庆喜，原因十分简单，庆喜自幼容貌俊秀，聪颖端正，备受天皇与公卿的称赞，被视为具有圣人将军的气量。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家定因身体与语言障碍饱受质疑，被外界认为不是人，活不久，生不出子嗣。在这样的落差中，庆喜越受到期待，家定就越感到刺痛。然而外貌与才能并非家定不喜欢庆喜的唯一理由，庆喜是尊王攘夷派极力推举的候补人选，且他秉着自己的气度与自信，往往在家定面前流露出并不十分尊敬的姿态。对本就敏感，政治上又被外界轻视的家定而言，这让庆喜成为他最不愿看到的继承人。此外，
家茂作为南蓟派的直系，与嘉定的血缘最接近，相当于同一家族内的堂弟一辈。而一桥派的庆喜虽同出德川宗家，却属更远的分支，其血缘需追溯至德川家康才能与将军家连上关系。笃基作为御台所，自然要与夫君立场一致，因此尽管庆喜是养父骑兵众议的将军人选，笃基在入主大奥后，仍顺着嘉定的好恶，逐渐与庆喜保持距离，甚至转而反感。更重要的是，笃基于嘉定并无子嗣，而家茂被立为世子之后，立即成为他名义上的唯一养子。于理于情，笃基都必须支持家茂，这也让他在政治上更加远离庆喜。同年，家茂就任第14代将军，笃基也随之成为前御台所。当时尊王攘夷运动高涨，幕府权威急剧下滑，为了挽回局势，幕府试图通过公武合体稳定局面，而孝明天皇同父异母的妹妹和宫便成为了唯一在年龄上合适的联姻对象。然而和宫原本已经与智仁亲王订婚，因此从一开始便坚决拒绝这门婚事。而孝明天皇一方面反对幕府的开国政策，但另一方面又急切希望幕府实行攘夷。若朝廷拒绝联姻，不仅会被视为缺乏诚意，也可能失去对幕府施压的正当性。加上天皇家生活经费仍仰赖幕府供给，局势十分被动。孝明天皇便以退位与让和宫出家相逼，迫使皇妹接受了婚事。但和宫也提出了在大奥中自己只遵守皇宫礼法的要求，孝明天皇也破例准许。1859年，不情不愿的和宫启程前往江户，沿途3万余人护送，一仗华丽，却掩不住他内心的委屈。以天皇之女降嫁给将军，自己是第一例，这本身就充满了羞辱。这桩政治联姻从一开始就已充满了不和谐。而另一边的笃基同样承受着深沉的屈辱。和宫身为皇妹，家格至高，而笃基虽然名义上是藤原家的养女，众所周知只是萨摩当名的旁支出身，又没有留下将军的子嗣。幕府阁僚因此认为，让这样一位前御台所继续坐在大奥的最高位置，将皇室的尊贵置于其下，就不太体面了。于是他们向岛津家家督施压，暗示笃基应该识趣地回到萨摩。这样的消息对笃基而言无异于当头棒喝。他多年来竭尽全力地争取和守护的位置，是他的尊严所在，他立足于世的最大根基。如今他正大光明的婆婆身份，竟在未来媳妇尚未入城之前就被人嫌弃，这是一种近乎侮辱的否定。正因如此，任何对他地位的质疑都会刺痛他的尊严，反而更加激起他的斗志。其实历史上还有一个经常被忽略的重要因素，那就是大奥本身的财政压力。大奥长年以来铺张浪费，已在前几代将军时期耗尽财源，幕府财政几经崩溃。笃基时期的大奥已有270名女性，她们的食用、服饰、乐俸、礼仪、器物全都依靠幕府支出。这次和宫进入大奥又自带200名女中，这对本已摇摇欲坠的幕府财政而言几乎是致命的负担。往年大奥的花费高达约20万两，在和宫亲王降价后，大奥的开支超过了45万两。为了削减大奥庞大的经费，这也是幕政大佬希望屏退笃基的重要原因之一。因此笃基对和宫并没有天然的好感，更无法以平常心欢迎皇妹的到来。于是在两人初次见面的那天，大奥里便上演了后世最为人熟知的坐殿事件。按照当时的体制，家中的座次并非依家庭辈分而定，而是由出身家格决定。和宫亲王的身份远在武舍家与将军家门之上，理应上座。即便他愿意坐下位，那也是出于皇室给予的恩典。正如中国古代公主嫁入驸马家，依然是驸马向公主行礼，
而本家女儿若嫁入皇室，即便只是最末位的侧室，与亲生父母相见时，也必然由父母向女儿行礼，这是国体所在。然而笃姬却依照大奥既有的5家秩序安排座位，不但坐在和宫的上首，甚至连坐垫都没有给和宫准备。对自有习惯了尊卑秩序的和宫而言，这无疑是一记赤裸裸的羞辱。那一夜，和宫含泪写信回京都诉苦，孝明天皇读后大为震怒，并通过禁卫家向幕府提出了抗议。此后，两宫之间因文化差异与礼法不合而起的摩擦便在大奥频繁上演。然而另一边的将军加茂却早已下定决心要保护妻子，他深知和宫降嫁所承受的委屈和其政治意义，而他本人又是性情温厚、待人宽和的青年将军，因此对和宫极尽体贴，凡能满足的请求都尽力而为，也从不纳侧室。史料也记载两人互动频繁，感情融洽。和宫逐渐发现，在这段原本被迫接受的政治联姻中，至少有一份真诚与尊重，使他在陌生的大奥里得以稍稍喘息。而在加茂的努力下，笃姬与和宫的关系也开始逐渐缓和，原本尖锐的对立被他这位温和的青年将军悄悄调节，两宫之间的距离也因而慢慢缩短。1866年，萨摩于常州主导的倒幕战火方兴未艾，年仅20岁的加茂在大阪城病逝。当时笃姬30岁，曾经历青年丧夫的他，现在又要承受中年丧子，而和宫也只有20岁，才刚品尝了3年夫妻恩爱，便忽然守寡，两宫受到的打击和痛苦不言而喻。和宫在悼词中写下随君而去，吾之所愿，而幕府此时也已摇摇欲坠。加茂在临终前留下遗嘱，指明由4岁的德川家达就任将军。然而倒幕形势急剧恶化，幼主显然已经无力维系政局，朝廷内部多数公卿转而拥立更能守护幕府的德川庆喜。和宫本人基于政治现实，也不得不赞同这一选择。于是就在时势不可逆转的共识之下，德川庆喜就任了第15代将军，也是幕府的末代将军。然而和宫的支持并没有换来回报，庆喜上任后立即下达大奥缩小令来削减大奥经费，大奥的开支从和宫降价的45万两骤减到了17万两，差不多砍了60%的经费，连原先的20万两都不到。也难怪庆喜的正室一条美鹤子并未入城担任御台所。然而大奥内却同时建在3位地位最高的御坊，也确实是幕府创设以来从未有过的负担与景象。同时他又将自己的妹妹德川贞子收为养女，改嫁给了和宫原本的订婚对象智仁亲王，使和宫再受一次难以言说的复杂心情。不仅如此，他与笃姬就大奥的管理问题多次向庆喜发送了信件，却屡次3番地遭到了漠视。原本就因前任将军逝世而彼此靠近的2位女性，这一次又因共同对现任将军的失望与厌恶，关系变得更加亲近起来。幕政重臣盛海洲曾回忆说，两人有一次来自己家做客，晚宴期间双方都坚持要给对方添饭，互不相让，场面一度僵住，最后只好再准备一个饭碗，2个人相互给对方添饭，事情才算顺利解决。回去的时候，他们并排坐上了一辆马车，开开心心地一起返回。从这件事上也可以说明两人的和睦关系。在清朝的洋务运动还刚刚起步不到7年的1867年，日本却迎来了另一个历史大转折。德川庆喜一方面想顺应尊王的潮流，另一方面又怀着希望保住部分实权的小算盘，将统治日本的名义交还给明治天皇，从而终结了
延续265年的德川幕府，史称大政奉还。但局势并未如庆喜所愿，倒幕派不但架空了庆喜，还对他还政不还权的企图十分愤慨。西乡隆盛曾说过，庆喜的傲慢言行实在令人无法忍受，不切腹就不能平息此事。不久后，在德川与萨摩、长州的正面交战中，朝廷颁布了讨幕诏书，并授予倒幕方天皇的锦旗，使幕府军队士气崩溃。庆喜仓皇逃回江户，并求见河宫，希望见他亲王的身份向京都调停，但他的请求立刻遭到了拒绝，理由有三：首先，临阵脱逃是将军家前所未有的奇耻大辱，前无古人；其次，庆喜返回江户城时穿的不是将军的甲胄，而是西式军装，对具有皇族身份的河宫而言意味着失礼失格。再者，庆喜过去对笃基与河宫的书信都置若罔闻，如今只有在有求于人时才想起需要他们。河宫认为这样的人不值得一会，因此庆喜一开始甚至连江户城都没能进去。然而笃基的立场与河宫稍有不同，他虽同样厌恶庆喜的怯战与傲慢，但守护德川将军家的名誉已成为他的终身信条与责任。他深知，若庆喜一旦获罪并背负历史的污名，德川宗家的名声必将蒙羞，甚至宗家的存续都有可能岌岌可危。这一点是他无论如何都不能容忍的。在笃基的规劝下，河宫也决意守护德川宗家的名誉，最终与庆喜会面。其后，这两位女性各自写下了影响江户命运的关键书信。笃基给萨摩藩藩主和西乡隆盛写去了请愿信，给西乡隆盛的信件居然长达3米，其中提到了西乡最敬重的自己的养父岛津骑兵，说他绝不会希望德川家覆灭，并坦言德川宗家的存续比自身安危更加重要。河宫则致信了公卿贵族，同时也是东海道政府总督桥本师良，请求京都方面保全德川庆喜与宗家的体面。桥本看后立即转达朝廷，并提出愿意接回河宫供养。虽然后面的谈判与军事斡旋才最终促成次年的江户城无血开城，但这2封信无疑成为了其中不可忽视的推力。无血开城的协议一经敲定，大奥便被要求在极短时间内清空，几乎没有任何拖延的余地。女中们连收拾行李的时间都不充裕，便被分批送往神社寺庙。大奥原有的器物、屏风、典籍与嫁妆多半留在城内。笃基与河宫曾写信请求萨摩与长州的军队稍作宽限，好让他们从容整理，但这些请求并未得到回应。随后进入大奥的士兵将遗留物品洗劫一空。笃基与年幼的加达搬去了德川家的私宅，河宫则回到了京都生活。由于德川庆喜在后期展现出完全的配合姿态，并寻求驻日英国公使的庇护，再加上笃基等人的积极斡旋，最终在无血开城之后，德川庆喜得以免于死刑，但仍被置于严格的管束之中。幕府将军已废，但德川宗家的家督却延续下来。当年没能做成第15代将军，时年6岁的德川家达，在庆喜遭受软禁期间，成为了宗家第16代当主，而笃基则以前御台所的身份承担起了监护与教养责任，忠实地履行了他对德川家的义务。大政奉还后，德川宗家被削藩，只保留静冈一地，石膏也由原来的400万石骤减至70万石。笃基曾提出抗议，但形势早已难以挽回。3年后，明治政府废藩，静冈藩也被没收，德川家仅得象征性的补贴。笃基与加达也曾因此一度经济拮据，虽然他本可依靠娘家的资助，但因萨摩与德川在政治上的对立，他选择拒绝了娘家的接济，只能以节俭维持家计。5年后，加达13岁，笃基40岁之际，华族制度确立，明治政府授予德川家达公爵爵位，并发放一次性补贴，
加达最初获得的本金来自金鹿公债，总额56万日元，若以物价指数换算，大约等同于今日约1500万美元，以购买力推算则在 1.1 亿美元。但这笔补贴在全国华族中仅排名第10，排名第一的是岛津公爵130万日元，第二是前田侯爵120万日元，毛利公爵排名第3 110万日元。到了1917年，加达购买的股票和债券达到了当时的4倍，而除去有价证券外，他还掌握有大量的不动产。江户时期，德川宗家在千陀谷拥有超过10万坪的宅邸，位于现在东京都涉谷区 JR 千陀谷站的南侧一带。如果以今日的地价推算，这片土地的保守估值也在4亿美元左右。此外，宗家在神奈川与静冈，包括九能山周边，也拥有别墅与山林等资产。德川庆喜后来虽然也受封为公爵，但在此之前相当长的一段时间里，他庞大的一家仍要依靠宗家的供给，在加达面前也只能站着。加达在拿到公债的第2年就留学英国，回国后凭借华族身份历任要职。然而他的双性恋倾向也成为了政治圈公开的秘密。1883年，笃基病逝，享年47岁。加达赶在他离世前1年中断学业回国结婚，令他聊表宽慰。他生前住的是德川家豪华气派的千陀谷宫。以德川家达的身价来看，笃基晚年理应不用陷入任何经济困难，甚至可以过得相当奢华。然而史料记录，他在明治维新后竭力照顾原大奥成员，替他们寻找生计，撮合婚事，即使这意味着必须削减自己的开销。结果在他过世后，人们发现在他身边只剩下3日元，折合到现代大约380美元。这里背后的原因我尚未找到确切解释，如果有了解这段历史背景的观众，也欢迎在留言中告诉我。和宫在32岁时因脚气病逝，与丈夫的死因相同。后世在重置她的陵墓时，在陪葬品中发现了德川家茂存世的唯一一张照片，由此可以看出两人之间的情谊。然而这张照片的影像在被发现的次日就因为受到了日光照射而消失了。至于德川庆喜，自退出政局后就不曾再探望笃基与和宫，他选择与过往保持距离。在沉默中，德川的舞台也缓缓落幕。任何一个时代的末日君主与宫廷都会经历混乱的压力与无天回力的挣扎，甚至家族被血洗。德川幕府与筑大名无疑是幸运的，相较于战国三英杰的织田与丰臣在历史的齿轮中被倾轧，幕府将军与大名们不仅笑到了最后，还在末代王朝中完成了向华族的转身，将当主制度延续至今。吴血开城将血腥克制在历史的边缘，在这样的转折之中，权力虽然散去，家门却未坠落。我们从笃基与和宫身上看见的并非左右时局的野心，而是在崩塌之际仍能行为得体、勇于承担的姿态，从而窥见了这些家门得以延续的一个侧面。欢迎观看本期的风流志浮生思，乱哄哄你方唱罢我登场的笃基。同时欢迎您的点赞、评论、订阅，您的支持将是我最大的动力，谢谢。让我们下一次在风流中再次相见。